Hello， 大家好，我叫林胜嘉，你们可以叫我阿嘎就好了。这一次我在戏里面担任的角色呢，叫做林欧伦，叫做 Olen。林欧伦 Olen 这个人呢，其实他是学生会会长。那他为什么会当学生会长？其实就是他的个性很海派嘛，跟大家都是很自然就融入来。他应该是一个意见领袖。他有时候会提出一个想法，那大家不错哦，就开始附和他，那也就带着大家一起玩啊这样子。可是他就是一个直性子的人，有时候他控制不了他自己，他需要旁边的好朋友来帮助他、辅助他。那这时候他最好的朋友鸡排，他是一个很聪明的人，他是一个很理性的人，他会跟他讲说现在不能怎么样。那相对的，两个再怎么好的朋友，其实有时候还是会有一些小摩擦嘛。那我相信香肠就是一个很好的润滑剂。我觉得他在这两个来讲，鸡排跟 Olen 他们就有点像是我在看那个《盛唐教父》，一个走黑的，一个走白的那种。一个人就是很爱玩，可是他们事实上他们两个都爱玩，可是一个是会很知道我现在应该做什么事情，好他会去做；另外一个就冲动行事，对，就可能我不读了就走了。那这角色他在高中的时候有很多风花雪月，就跟学妹啊、跟同学啊，会有一些很特殊的暧昧关系。他其实对大家都很好，他会去关怀大家，可是他不会去太在意男生跟女生之间的感情，他就感觉就像兄弟一样。如果来看，差异非常的大。泽拉他的男人帮来讲，他是异想世界，你可以很清楚知道。这时候他在想象，你的想象出来的状态，他其实还在一个现实状态里面。可是这一次的男人帮，我觉得非常的挑战性非常的大。他说是一个梦幻写实剧，所以他有些时候要很夸张的去呈现，有时候还抓不准他的分寸，或者是自己的心还没过去，就觉得应该这样够了。可是反思的时候就觉得不对，应该要再更多。所以现在正在这样子的一段在拉扯，我觉得这很困难，也是我觉得最大的挑战。相对来说呢，它就是最有趣的地方。我曾经看小星星他导的《夜夜笙歌》的时候，我觉得好好笑哦，笑到觉得很无厘头，我就觉得就像一个等待果陀的一个状态，它很像没有什么，可是它又有一个寓意在里面。那现在我终于跟他合作到男人帮，那种感觉就觉得有，真的有我想挑战的东西，就是我很不会的东西。可是我相信在这样不断磨练当中，除了表演会让他看到之外，其实自己也可以赚到一些经验值。其实演这出戏的时候，我反倒是在那个我们上次去拍一些我们当时过去的一些回忆照片的时候，我觉得突然就觉得哇，涌现一些高中的幻想，就觉得我似乎就觉得这群人才是我的高中同学，突然有一种那种错乱。其实以前也大部分我们那群师长也都是我在约的，就是约好我们要出去玩哪里玩。可是一直到我真的开始从事表演这个工作之后，就开始跟大家有点疏离，就是大家就各自做各自的事情，也因为我没有去约大家，大家也很难聚在一起。可是事实上就很想要约大家，可是当大家聚在一起的时候，其实都还有一些事情会影响你，就是像生活啊、老婆啊，或者是时间晚啊、不能喝酒啊，都没有办法再像回到以前那种很单纯的，就是大家翘课、翻墙出去 KTV 唱歌啊，已经都没有办法了。就算再次让我们聚集在一起，我觉得这也很难。对，所以如果真的可以的话，下辈子再继续做朋友，好不好？在一起回到高中生活。不上不下的成就，至少我们一起疯狂过，困难不用说出口。